五一假期中，来文登昆嵛山体验一次休闲舒适的田园游，吃一桌地道的农家宴，住一次美丽精致的山间小院儿，成为不少游客的选择。游昆嵛山，山下的知音花海是必经之地。假期最后一天，一大早便有大批的游客前来赏花观景，沿着花丛中的小道漫步，粉嫩的花朵随风轻舞，微风带着清香飘过，流淌出春日的美好气息。游客胡女士带着女儿路过此地。 也被美景吸引，用手机记录下这份美好。就今天我们路过这儿，然后呢，今天发现这边好多人看这个花海挺漂亮的，正好孩子也喜欢花，然后呢带孩子下来过来玩一小会儿，挺好看的，然后孩子也挺开心的。有花相伴，与山为邻。 来昆嵛山度假也少不了要逛逛古朴精致的小山村。环境非常好，山清水秀，空气非常清新。另外就是可以看到他们还原的这些比较古朴，然后具有那种革命意义的建筑，我觉得也是体验感很好。午饭时间，梧桐庵村荷塘人家农家宴的会客厅内坐满了游客，等候地道的山珍野味出锅，在这里可以品尝到跑山鸡、水库鱼以及蕨菜、野蘑菇等山野菜组成的农家宴。 茶余饭后，还可以到田园民宿里休憩。咱家有十件民宿，在那个可以上脚峡梧桐二村，景色特别好。然后上咱家来起呢，还能起个地道的山野菜，纯天然的那种，喝着山泉水。大家有机会的话，都过来住一住，来品尝一下咱们地道的那个农家饭儿。